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一个火鸡面的挑战视频，所以就没有那个片头了。前段时间发了一个2包面3包酱的火鸡面视频嘛，那是1倍辣的。然后当时跟大家说是，下次如果大家想看的话，就挑战2倍辣的火鸡面，然后是每200个赞1包酱嘛。根据我以往的经验是可能会点到1000多个赞，那也就是说可能我会吃5、6、7包酱的面，但是那个点到了3000多个赞，也就是说实际上我要吃15、6、7包吧。当时我在下面写了10包封顶嘛，所以是加10包酱。给大家看一眼，这10包酱都是2倍辣的酱。大家感受一下加了10包双倍辣酱的火鸡面，简直了，我的妈！裹得均匀一点。我在挑战之前已经吃了几个小面包，然后喝了牛奶。现在我也准备了牛奶，还有苹果醋，因为比较怂。这个视频就是娱乐娱乐吧，大家不要轻易的模仿。我第一口下去的感觉不是它有多辣，咸到爆炸，你们知道吧？超级咸，就10包酱叠在一起，超级咸。10包酱叠加在一起啊，其实我个人觉得它可能会比原来的2倍辣要更辣一些，但是具体辣多少这个就说不好了。成倍的话应该是没有的。趁着我现在还理智，我就跟大家说一说，目前这个辣的感觉出来了，但是我还可以接受，还在我可以承受的范围之内。哎呀，我刚没有喝苹果醋之前就还好，我喝了一口苹果醋，整个炸开来了。对我来说，这个咸味远远大于这个辣味，太咸太咸了，你感觉好像在加盐的时候，一手都整罐盐倒进去了。
它这个辣的后劲上来真的是非常的难以抵抗。我突然想到一首歌叫《热情的沙漠》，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暖暖的眼泪跟寒雨混成一块，你就像一个刽子手把我出卖，我的心仿佛被刺刀狠狠地宰。大家看一下，应该是没有了。我嘴巴已经擦过，现在这个应该是辣的反应。今天吃完这些东西，完全就是靠牛奶面包撑下来的。如果说没有这些东西的话，我是绝对不可能完成这个挑战的。我虽然吃辣还可以，但是真的跟能吃辣的人比的话，那肯定是不能比了。但是不管怎么样的话，大家不要轻易尝试。我突然感觉我的胃有点不舒服。那今天这期就先这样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